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今天最震惊中文圈的就是红二代薄熙来的儿子红三代薄呱呱持英国护照，从加拿大搭长荣航空到我们台湾，准备与宜兰的望族罗东博爱医院的许正文孙女结婚，并且将在新竹南园人文客栈宴客。那许文正啊，是80到90年代国民党在地势力之一啊，更曾经担任过2届宜兰县长、总统府国策顾问等等的职位，其兄弟也当过国大代表。那当然，现在有不少人认为，配合国民党的中配六改四，会让薄呱呱更能帮助中共渗透台湾。但事实上，薄呱呱拿的，像我刚刚前面说的嘛，拿英国护照，这个英国护照跟中国护照相比。对比这个台湾护照来说，英国护照绝对是比台湾更好用，对吧？而且欧美配偶拿台湾身份证比中共国配偶拿台湾身份证跟护照还难哦。那与其关注薄呱呱，不如我们更多的关注国民党怎么祸国殃民，怎么让我们外交跟国防有破洞吧。那讲到这个，我们还是要了解一下为什么大家会有这个担忧，觉得薄呱呱会来渗透台湾。那我们就要来了解一下薄呱呱的父亲薄熙来。薄熙来是前任中共政治局委员、重庆市委书记，其势力遍布中国东北以及西南，更是中共元老薄一波的孩子，与习近平同为红二代。这两位的父亲都在文革期间被批斗过，但唯一不同的是，薄熙来公开在众人面前打断自己父亲的肋骨。当然，这个事情是没有被证实的，乡间小道消息都是传言传闻嘛。虽然薄熙来确实有参加那场批斗自己老爸的活动，但究竟是不是他真的上前去打的，这无法证实。说不定是别人打的，他在旁边看而已。但也有另外一种可能性，如果是别人打的，下手不知轻重，可能失手就把他老爸给打到 S 了。如果自己儿子下去，起码是自己亲人嘛，可以打到一个点，众人看得爽，哇，儿子打老爸爽啊！当然，大家爽了就不会想要下死手，对吧？当然有非常非常多的可能性啦。不管如何，即便是旁观自己老爸被批斗，这个连习近平估计都干不出来的事情哈。习近平最近不是还推出了一个赞扬自己老爸、帮自己老爸洗白的连续剧，叫做《西北岁月》吗？习近平自己以前在福建当官啊，我真的很怀疑，习近平，你不懂西北的福建话是怎么说吗？OK， 话说回来，薄熙来在2012年2月被设局，习近平、王岐山等等的人呐、非常多哈，想要斗倒薄熙来的蛮多的，找薄熙来自己的亲信们，甚至让薄熙来与妻子互相甩锅、互相窝里反、猜忌、设局，用他最信任的人让他入这个牢狱之灾。那当然，这个名义就是以打贪嘛、滥用职权的名义去起诉。而温家宝虽然没有军事上的实权，但温家宝也是不太喜欢薄熙来这个人的。所以啊，在2013年习近平正式上台之后，把薄熙来判了个无期徒刑，目前在秦城监狱享服啊，所有的财产全部没收，包含在法国的那些海外资产。那刚刚说到王岐山，王岐山这个人也是蛮狠的。王岐山那个时候更要剥夺像是中共政治局常委啊，是吧？你就算犯罪的话是可以免死的。王岐山当时想把这个免死拿掉，所以你说这个人其实是也是蛮狠的哈。那王岐山也算是目前啊帮过习近平的元老，而且还可以功成身退到这个幕后，虽然也是被习近平利用完之后进入冷冻期的人啊。而薄熙来的儿子薄呱呱在10几岁的时候就被送去英国读书，后来又去美国读了大学，也拿到了英国护照。想必他老爸早就把部分的资产放在英国给他儿子使用。当然也有可能乔成一个结局是 OK， 好啦，反正我已经走入死局了，那不然这样，你海外中共的特务那些人不要去动我的儿子，是吧？那我就全招了，那留我儿子的那一份，是吧？从此我儿子不过问中共的内政以及中共的外交，低调过日子，也有可能他们达成了这个协议也说不准，是吧？所以各位要知道啊，在中共斗争是会抄家灭族的。好在他儿子已经在英国甚至有了护照，所以才有这个条件可以谈到哦，中共官员不在海外去抓捕他的子女。所以大家可以发现，为什么中共高官的子女都在欧美各国？因为就怕哪一天你的反对派系上台会把你搞死，即便不是反对派系的，
也会因为利益的关系或是贪生怕死的关系把你给卖了。我九月在美国采访一位当时跟胡春华同派系的内幕官员，当时啊，就是有人要斗争掉胡春华，所以胡春华为了保密，也是卖掉了自己很多的同伴，是吧？同派系的，你说与不说都非常的可怕。你咬出胡春华，胡春华作为当时习近平的接班人哈，太子，权力还是很大的，虽然还要被斗争。他是可以动用关系在狱中把你弄死的，或是弄这个法院审判让你公开的判 S 刑。这个内蒙古官员他就跟我说，只有他坚决不咬出来胡春华，他才可以免死，因为他其他的同伴在他的面前都一个一个被 S 了。但你不咬出胡春华的代价是，你不知道要被关到哪一年，十几二三十年都有可能，甚至一辈子都在牢狱里面了。那胡春华是在被习近平削弱权力之后，这个内蒙古官员才有机会被释放，认为胡春华好像已经没有什么影响力了，才把他给放出来，而这件事情似乎也被淡忘掉了，他才趁机逃去欧洲，是吧？所以当时他如果不咬对手，他就要这样被关押不知道猴年马月，折磨个十几二十年，而且他受到的酷刑我这里就不多说了，超乎我们台湾人的想象，而我在这里分享估计也会被黄，所以就不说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回来薄熙来的斗争啊，也差不多是这样的模板，细节不一样而已。区别在于当时的胡春华没有倒台，而薄熙来是倒台了。毕竟薄熙来的锋芒比习近平更加光耀，更加的这个显摆一些，将来肯定会对习近平的政权还有地位造成绝对的危害，是吧？而当时胡锦涛等人也是支持习近平的，因为都瞧好了嘛，你习近平之后是由胡春华接班，全都瞧好了。没想到习近平也是个大狠人啊，表面上跟你嬉皮笑脸，转头过来就把你皮都给扒了两三层。那我们都知道，在中国高官之间的斗争啊，会喜欢用贪污腐败来办理对方，因为你想要入局就必须得贪，是吧？所以为什么我们常看到中国的一个什么县市的书记啊，在地的那种，甚至一个村长，贪的都比民主国家的总统级别高官级别还来得多得多，是吧？你在中国必须得贪，因为这都是你未来的把柄，这也是大家默许来做这件事情的。那看以后谁能力大，谁权力大，谁站对边。现在我能力大，哎，我们都有贪，但你就拿我没办法，反而是我拿你有办法，因为党媒啊，所有的都是我的人，我说你贪你就贪，因为你确实有贪，我有贪没错，但大家信你吗？大家不信。今天你快倒台了，我就用贪污罪办你，是吧？或是你未来要跟我争啊，我未来接班人的位置，我就把你给办了。所以这个名义上是为了让中国人民有一个可以看到的审判。哦吼，你贪污，你贪官，我们中国不好，经济不好，我们中国当地的这个县市政府不好，都是因为你贪的啊，要支持圣上，是吧？就是这样的一个套路。所以小粉红都是非常天真的，根本就不知道打贪与被打贪方两方都是贪污方。 OK， 哎，各位知道吗？薄熙来最有名的政绩就是唱红打黑。什么叫唱红打黑啊？唱红歌嘛，啊，读红色的语录啊，讲红色故事等等等等的。那薄熙来算是改革开放后第一个搞文艺复兴成功的人呐、啊，大量唱红歌的运动。另外一个就是打黑，打黑就是打黑除恶嘛，这个应该也不用我再明说，大家都可以从字面上理解这个意思。而当时这两个政策获得无数中国人民的支持啊，这个幸福感哦，大国崛起感就油然而生了，是吧？而薄熙来的代名词就是宣传家、狠人。而这两件事情，大家有没有发现，习近平延续了薄熙来的这两个政策，而且还加以扩大。所以你可以看到有什么习近平语录啊、习近平思想读本啊，而且打黑除恶的行动也是越来越大。所以薄熙来的儿子薄瓜瓜究竟是反习不反共，还是反共又反习呢？目前没有线索得知，但我们可以知道的是，他的父母还活着在习近平手上，在中国境内的监狱里。那薄瓜瓜就有非常大的可能性可以为习近平所用，毕竟你有两条人命在我手上啊。今天若是薄熙来上台，估计今天来台湾结婚的可能就是习近平的儿女，而你会看到的是薄熙来语录、薄熙来思想读本，是吧？所以毕竟唱红歌这个运动就是由他带来的文艺复兴，在改革开放之后。所以我非常看不懂说什么绿共绿共了，你是真的没看过中共的斗争还有北韩的斗争，是吧？还是对于你来说，台湾这个类似这个贪污腐败的所谓的斗争你都觉得很可怕？那你应该是没看过地狱。好，习近平上台之后，所有
被一大摊的人，像是秦刚、李尚福、魏凤和，全部都没有公开审判的记者会还有画面。起码习近平上台的那一年呐、薄熙来的审判还有公开的画面，以及薄熙来帮自己辩护的画面，我们可以稍微带大家来回顾一下这个片段。全体起立。被告人薄熙来犯受贿罪，判处无期徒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如今2024年，甚至去年的2023年的中国，你全部都看不到公开审判的画面。我说秦刚贪污，我说秦刚卖国，他就卖国。秦刚没有在法庭上公开审判为自己辩护的机会，李尚福、魏凤和全部通通都没有，而这些都是顶尖的赵家人。所以如果连赵家人都做不到帮自己辩护了，那舔共的台湾人们，你奢望在统一之后不会被这样对待吗？你估计更惨啊。当然我还是那句话，不管中共有多强，最重要的还是我们内部的团结以及反渗透。我们台湾人加油吧。今天影片到这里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把我封锁。我是八九，下次见了，拜。